请你跟我这样过，请你跟我这样过，好家在好智慧。女生运动要小心，卵巢受伤不自知。就其实我常常会去那个合体跑步嘛，然后说跑步的时候跑完之后会觉得这个下腹部有点痛，是要担心是卵巢的问题吗？这我们也的确遇到过有卵巢的肿瘤，因为有一个疾病叫卵巢扭转，我们常遇到呼啦圈，哎，类似呼啦圈或者这样的运动，卵巢扭转大概最常见是4到6公分，有时候扭过去以后卡住，扭不回来，越来越痛。晚上11点再来的时候就变10公分。女生卵巢要顾好，忽略小心伤很大。什么样的征兆要注意？精彩内容千万别错过。男人的莫达在哪里？在肾。女性的莫达在哪里？在妇科。哎，对对 对, 对。其中我们今天要讨论的是妇科当中的一个项目。哦，莫达当中的莫达。对，卵巢。卵巢。对。有的人好像比较不在意卵巢的问题哈。对，但卵巢它扮演了有部分特定的功能性。嗯。所以今天我们帮大家稍微的整理了一下，如果卵巢的问题你不在意，哎，小心酿成大病了、啊、哈。好，我们来先来看第一个问题是。经常的下背痛，要小心卵巢发炎吗？哦，三圈一，哎，两圈两叉，好善变哦，突然改了，这太高了啦，这不对劲，太高，这下背，下背哎，因为我觉得后面痛，站起来，后面痛应该是肾在痛。请问一下，卵巢大约在哪里？这里，对啊，你看下背就叫下背啊，有点类似盲肠，可是这应该在这边呐、啊，没有啊，那肾痛背、不是，但如果这边痛的话，应该是肾发炎吧？肾发炎。肾发炎，肾发炎，肾虚，肾虚，肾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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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你们一直比我，讲肾虚，肾亏，肾虚，对，我觉得应该是肾、所以你们认为那位置对称不对？好像不太对，所以是差。对，那李毅跟小雨。可是我觉得卵巢的东西好像是在屁股附近的邻居，对呀、所以他如果这一带在痛，说不定会到下背痛。对啊，肾跟卵巢感觉有关系，是朋友，对，是朋友，肾跟卵巢是朋友，所以他们是一伙的。在后面的时候担心卵巢在前面吧？但你们有没有下背痛过呢？一定有，都有。之前拍戏就腰酸啊，然后不舒服，所以我生理期来的时候应该是这边腹，这边我都是前面都是前半部。下背很少，这其实答案是有可能，有可能，那不一定。下背痛是卵巢发炎，所以要小心的话，那应该算圈哦。对，这题哈，从刚刚各位的回答当中就知道，我们从小到大的卫生教育、健康教育教的不太好。第一个，从肚脐这个洞，还有你这边有一个耻骨，对，这上缘，对，从肚脐到这个耻骨这边画一条线，然后把它切三格，大概在这个位置就是你卵巢的位置。哦，理论上。理论上、那他真的有通过哎、那蛮高的哎、觉得他排卵肚脐旁边啊。那第二个呢、他还有前后，刚刚有讲前半洞、中半洞、后半洞，如果我们从侧面来看，我们的前面呢是比较偏膀胱的位置，是如果中间呢就是子宫卵巢这个位置、后半段就是所谓的骨头以及肾脏的位置、所以我们在侧面还是有分前中后、对、它属于中间那一国的、大家可能会以为卵巢痛只有卵巢那个位置痛，因为我们叫内脏痛有两种痛，一个是内脏自己痛，的确像膀胱发炎，你膀胱会不舒服。但是比较偏内脏，包含子宫、卵巢，它有一个东西叫转移痛。转移痛就是比如说卵巢它的转移点在哪里？肚脐。所以如果有的病人、他常常就是除了这边痛，他肚脐也莫名其妙痛，我们的确是会想到所谓的卵巢这个部分的问题。所以所有脏器都有一个转移点。所以为什么我们有时候下背痛，常常到后来一般人的下背痛，他会看很多科。一开始可能先看骨科、复健科，到最后如果刚好一些这两个科都觉得这个病人太麻烦了，就会提到我们妇产科。如果她是女的话，因为我们可能去找看看，的确在卵巢的部分，甚至输卵管的部分，如果发炎，我们刚刚提到虽然在中间，可是它往后压迫的时候，你后面的神经骨头就会很不舒服，就有机会了。对，其实卵巢发炎最常见，有时候是如果破裂出血，你会急性痛，但过了就没事。比较麻烦是细菌性的感染，一些细菌感染，它其实卵巢慢慢的肿胀，有时候你就觉得白带比较多，肚子呢又隐隐作痛。甚至有些它会破坏卵巢附近的邻居，包含输卵管，所以它最典型就是慢性的腹痛，甚至于压迫到膀胱会有跑厕所的频尿的感觉，然后往后压呢，压到肾脏或子宫，你就觉得东西重重的垂坠感，甚至老是肚子
肠胃的蠕动变差，你就连脏器便秘全部都一起。所以又再次讲 VR Family， 就一个坏全部会跟着坏就对了。对，而且讲到发炎嘛，有时候就会有那种莫名其妙的发烧，可能就是午后可能会发到37.5那种要烧不烧的那种体温，然后一下子又好了。对，有时候就是因为它发炎的关系，所以体温上有时候会有一些变化。那因为身体有点发炎的反应，所以你会影响到你的精神，你可能觉得我吃不好或食欲不好，就是觉得肚子不舒服，对，就影响到全身的体力，这样症状非常的不典型就对了。那总是要把凶手抓出来啊，你让卵巢发炎到底是为什么？真正凶手常常都是男生，这是事实。凶手是真的假的？卵巢砍拖男生会不会打到扯在卵巢也不能乱发炎啊？其实多数发炎还是来自于性行为，外在的。第二个，像比如说生产的时候，其实这个也是子宫颈会全开，在这过程当中，或者是你如果运气不好萎缩卵，或者你做了一些流产手术，还有一个，如果你放了避孕器。让这个部分跟外部的交通的机会比较高一点，其实就有可能。当然，还是跟男生扯不了关系啦，因为还是跟这个有关，还是扯得了关系。对，但是绝对不是单一唯一原因。哦，那医生，我想要问一下，如果很容易阴道发炎的女生，那卵巢会比较容易发炎吗？当然，因为我们叫做上行性的感染，这边他们是好朋友嘛，阴道再上去就子宫，子宫上去输卵管，输卵管就卵巢了，所以这些细菌如果一不小心就往上长，其实都有可能的。因为我有一阵子阴道发炎非常严重，因为我在吃抗生素治皮肤，然后所以影响到这边，然后我朋友就一直威胁我说你卵巢就会烂掉，你一定不能生，然后就一直逼我去做检查。会到不能生吗？对啊，会到不能生吗？其实要看菌种，有的菌种症状不严重，像 PE 菌你没有严重的症状，可是它对于输卵管的破坏的能力非常的大。那有些菌虽然你痛得不得了，它最后输卵管没影响，卵巢其实比大家想象中的坚强，所以以生儿育女来讲，输卵管的角色可能更重要。那医生，我想问，那如果说女生常会使用卫生棉条的话，也会容易让卵巢有发炎的机会吗？我必须要讲，只要有多余的外来物，机会就会高一点。可是卫生棉条有它的优点在，其实它对于女生来讲，无论是在行动自主或经期的一个保健，它有它的好处。你不论是运动或生活上方便很多，前提是你要照它的规定使用，你时间到了拿出来，不能放在里面洗钩，这样就不行。你知道为什么会这样问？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，他就是因为经期到后面的时候量比较少嘛，那他是经常性的会使用卫生棉条，结果后来有一次他是下腹真的痛到一个不行，他去给妇产科医生检查，才发现。